些东西不用了，就可以把它擦掉，知道吗？哎，擦掉了，但是你觉得那两个缺什么？可以补充好。这个我看看。你试一下，可能我给你那个而且再变小啊，而且再大。你再试一下啊！我给你多少你不能，我给你用，你可以费几次用，试一下然后粘嘛。你可以不要试吗？我给你这么多，然后你就全部就用这么多，然后你下次再用这么多，你可以减一点，对，然后不是还剩一点，对不对？那你可以把它撕开啊，撕开粘，给你一块儿，好的能粘3、4次呢啊，粘3、4个呢。你把它全部都用了。你在放的是什么？这是雨点。嗯？雨点。雨点。哦。我们看看还有多长时间啊？大家要加油了。完了。完了是吗？你再看看拿东西。我上个学校睡觉。还没用双面胶呢。我胶棒还没用，我胶棒躺这儿就能用。我胶棒还没用，我要用。我这个主要是胶棒小一点，全部都是胶棒。给你这么的，你可以接着用啊，你不要全部都用。老师，我还需要一点。胶棒，没有。老师给我的。这个还是雨点吗？啊？这是雨伞，这个。啊？哪个是雨伞？这个。哦。哦，这是雨伞。看得清楚你那是啥东西，知道了吗？什么？这你自己清楚，有些东西你自己清楚，别人不清楚。哦，这个小朋友打着雨伞是吧？赶紧，没完了加油，再给你2分钟时间。我给你一点吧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个啊？这个是小一点的。好了，完了之后啊，完了的同学啊，用钢笔在这个这张纸的那个，你认为哪里空白的地方、空白处啊，你觉得哪里写合适，写上我的秘密基地。